准一二三，看这边左边，看不到就往前溜一点，往前溜一点，看不到车子啊，你就不能转啊，你转到一半车子还有怎么得了，是不是啊？要往前溜，溜一点再溜，看得到看不到，看车子，有车安全就走，不安全就等着，有没有车？有。有时候你愿意等就等，好，一般来说五六部车就可以转了，不必再等它，五六部啊，五六部的距离啊，我们就可以转了，因为我们在它前面了啊，方向盘打对就走，加点油，不能压白线，不能压黄线。那我们走这旁边。走那个线，那个线，这不是车道，因为他们后面有车，后面有车啊，有车跟后面车超车，没有车才能走啊，看没有车才能走啊，行不行？走这个是车道，这不是车道，这是脚踏车的那个。啊，往走，走我们的车道，加油，然后我们打掉回来，对前面那个右闪。不容易啊，真是不容易。没关系啊，这转弯啊，这才第二堂课刚开始练呢、啊。这个刹车，停，停三秒，观察一下。停，一二三，没车就走。讲诀窍啊，你先自己转一转，当然有诀窍啊，只是先让你自己体会一下，都教诀窍就练诀窍，不知道正统怎么整了，先练习转啊，这个跟右拐掉了，我也不知道管他左边有没有车过来、啊、好 OK 好，谢谢。现在专练右转，右转完了再练左转，因为差不多就可以上路了。这边进来压一点线没关系，左边白线压一点，因为它脚踏车道长的压一点，黄的不能压啊，黄的线绝对不能压，因为我们进来的时候可以，因为它这个线一直到那边头，所以没办法。走转弯是怎么转啊？是怎么转弯？方向盘要转多少？对，这个加油加多少？对啊，学啊，就体会啊。难啊，就是难在这里啊。不难啊，就讲诀窍，一下子照诀窍做，就照诀窍。真的往右转吧。这个练习，转多了又转少了又这。对。然后啊，我不知道诀窍。只会诀窍，到这有别的事就不用了。反正就是右转安全标准。我是想想想想好，没关系，回对。那你这个手脚、啊、都要注意，都要协调，你还有眼睛，关键是耳朵，哎呀，全方位的要来，我觉得确实是真不容易，要注意安全。给他过号。
这样正常的话，我们正常就可以走五六步车的距离就可以，上下班的是两三步人家就走。啊，我只是告诉你，你到上班是人家才没有给你等那么多，两三步就已经不错了，一两步就挤进来了，所以要特别注意，尤其是 Uber 啊，还计程车什么乱钻啊，哎呀，他要抢快、啊。嗯，上班是挑战。嗯，车多人多。啊，会考的，他都很不愿意来上班开车，什么宁愿大家共乘。对。哎，难度大是吧？这街道窄，人多车多，靠体力，靠精这个岛的名字挺出名的，挺出名。对呀、啊，你在哪里报名就在哪里考啊！那么多车，你在哪里考就报名就可以去东湾那边考的吗？可以啊，也可以随便你啊。不是路考，如果说笔试在这边考了以后，路考随便在加州都可以考，其实别州也可以考啦。哦、别州的话呢，你要还重新再考笔试。哦。每一个州都可以，全美国夏威夷啊，这吧，爱哪关岛都可以考。嗯，美国嘛，美国境内爱啥啥。对，这边我们是加州，加州什么地方进去都可以通着的。那别州不承认，别州你就要重新再弄。再考笔试。嗯。你要赶快走啦！没有车，没有人，赶快走了。别人也要等级啊，因为这是路线是30以下或35以下，不是慢吞吞的。慢吞吞的话，哎，是马路大家走，都慢吞吞的话就不行了。那考试慢吞吞，你也不及格。哇塞，妈呀！一二三，没车走，就不是慢吞，赶快走，手方向盘弄好，看怎么走。车没人就赶快走了，保持道路畅通。嗯，对对对。轻松的，嗯，真的，自己觉得。你很轻松啊，等一下就会了，马上就轻松了。
车道，走自己车道，对，他走他的，我们走我们的，啊，就各走各的，就安全了。那美国是这样的啊，这边是一号线，过来二号线、三号。练习快一点，不能这样慢慢溜。我们是开车是转，啊，不是慢慢溜的。转弯就是车子正常速度行驶。是吗？转弯也要正常速度吗？对啊，正常速度啊。哦，我以为拐弯要慢一点。转弯是脚就放在刹车上，弯得过来就过去了，不弯不过来就踩点刹车，不用慢一点啊，正常速度。拐弯的时候踩刹车。你看吧，速度快弯不过来，你不踩刹车弯不过来啊，脚要放刹车上啊、脚一定要有放一个地方啊，你让车快跑就是加油啊、那这个拐弯可以加油门吗？可以，怎么加啊？不加油门怎么走？加一点点啊，就反正不能压黄线，不能压吧。一二三，就走，走啊！我们先走，不管他呀，他等我们，懂意思吗？我们走我们的，他走他的，各走各的。三就走，要快一点呐、动作也要快一点。马路上这样的慢吞吞的不行啊，练习要快一点啊，速度。先转正确，然后再要求速度。手不能放双手啊，方向盘要抓着，就是转转转。为什么不能放双手呢？这柏油路好路啊，当然是一放双手它会回啊回正。你在沙地、雪地、泥巴地有坑洞地方啊，或沼泽地等等啊，它方向盘不回来，你手一松它不回来，还是要歪歪的动啊，所以不能这样子啊。脚一松完了，那车子啊。是是，那很危险的，对。要求
有车就走了，不是在看呢、啊？为什么？你这边已经看好了，没车你走，走到路当中又在看呢，就是过分小心，也给你扣分。嗯，那表示你看的不确实啊。你为什么走到路中间还要再看再看到过呢？啊，是两边一次就把它看好，安全的才能走。嗯，啊，就这样的。你已经看好了没车就走啊，啊，不用再去再看了。这么多车，我们选第二个转盘的。他掉头，掉头不考，那以后再教，他掉头，他考吗？不考吗？不考。右转弯，一二三，没，十八不算，就是这样子，谁先到谁先走。嗯，对，他这个挺合理。一样啊，走到底右转。那右转右转还有把握了吗？有把握我们就练左转。看你自己呀、啊，你认为有把握，我们就练左转了，右转了。走他的啊，你管他干嘛？法规上规定啊，从巷子里或者是引道或什么出来车，要让人家直行车或者人家车先到先走。所以你要让他出来，那完了，考官做完就重考。你不懂交通法规啊？这里右转，这里右转，缺口是右转，懂意思吗？在这闹区或什么市场里出来那个都不能让，都不让，都我们这是走。有点右转啊，等熟了以后我们再练左转。你我不讲你右转，你认为怎么样？转向的提前打吧，转向。一二三就没车没人就走。有车。有车那咱啊。安全就走，因为转向得提前打，可能得提前一会儿吧。快到前面再打吧。快到的障碍规定是10米。啊，可以打转向。我们现在要右转，对不对？这块应该打转向吗？这里开始打一个啊，20米停，一定要停啊！不管有没有车，停止。一二三，有没有车？没车就走，安全就走。嗯，对，很好啊，再练速度快一点，转弯速度再快一点，练习啊。下一次 stop sign 啊，再停久一点。停三秒。那个右转那边没有stop sign啊，所以我们就不用停，直接就弯过去啊。这里没有stop sign啊，这里不用停，按着走。那有stop sign呢，不管有没有人，一定要停。有人。对啊，有人在啊，让人。打右转灯啊，同时啊，头要回过去看右边，看有没有车啊，头要转头看，不管有没有人，也要头转。右转看，因为左转的头要看。一点点加进去，没有，就是不是一下加拿技术，现在手脚稍微灵活一点啊，就可以。
北江边的。就往前面就是什么啊？停驶，停驶以后，一二三，没车没人，安全走。嗯。转手是怎么样啊？手是怎么样啊？这右这一看，来，这样。不是这样搓鱼搓吗？也搓一下，像这你自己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第一次教以后养成习惯，以后就慢慢就自己知道。这样子搓也慢，郊区市区可以，但是在山路啊，你以后怕开山路又左转一下，右边转一下，来不及。哎，真的，那要是那个路的话，我不开呀，真的。你不开，你有时候美国有很多这种路啊，走一半就是山路，你不走没办法。不开也没办法，就到那路啦、啊，尤其是三藩市啊，那个上下坡的，上坡下坡，各种弯。不走不走，后面车按喇叭，你怎么办？嗯，都要会的啊，基本就学会以后没问题。慢慢来吧，不要着急吧，这个车学车，我现在真的骑不来。一般正常是十堂课就去考，女孩子正常，男孩子大概一堂课就是两几个小时这样子啊，就是学一次车，学十次车、一次两个小时、正常是这样啊，男孩子大概五六堂就去考，有的利落的三四堂啊就去考，那我碰到一个女孩子很厉害，学两次就去考啊，哇，那她也是表现反应快，女孩子他是有驾照的人吗、就是、没有驾照，没有驾照，那完全不会，没碰过车，哇，那真的是很厉害啊，再没有碰过了，就只有他一个，他多大，就是小女孩吗？小，年轻的十几岁，三十几岁，好像也反应快、像我这种笨的人不行啊，你也聪明很多，没有都聪明，你还是笨，聪明才会跑到美国来啊，要不然到不了美国啊，赶快就会。那到美国来的大陆女孩子的话，一个一个都是有点像这样的车，要这辆车五六步就可以走了。哦，这个就可以。他碰到我们，我们走我们车道，他走他碰到我们，那他赔啊，对不对？嗯。每个人就走好自己车道，不用看大卡车或者哇一个闪着边边的线，不用不用，你就走你的，他走他，你走你的，他应该还怕你，为什么呢？嗯。我们初学呀、啊，这如果太靠边的话，他还怕我们，还他还挺着闪的啊，对吧？嗯。啊，所以不用紧张，所以越大车越安全。都是有很多年驾照才能开大车，不用紧张，他比你紧张。因为什么？一出车会耽误事情，你要也等半天，警察要来，出事又弄弄，嗨呀，麻烦死多了。是是，耗费很多时间什么的。下次要久一点啊，一二三咱走，一二三车在哪里？ OK 那、有几个车过来了，有三辆车，五六步的距离就可以，你就可以不让了，空间给你那个让来让去的、三五步的距离就走，对，两三步在三藩市就走啊，两三步的车啊就闯就走了，街道比较窄是吧，三环街道窄，车多。没有礼让，也不用礼让。
快一点啊，转弯就是转弯都要快一点，不能那么快。慢慢熟练了，可能就好了。熟练之后速度就上来了，熟能生巧啊，是吧？熟能生巧。完全停止，你不加点油它不动啊，所以非得要加一点点，以后有机会再来练习，很难掌控，就是为什么呢，它的方向啊往外甩是吧，离心力甩也是一个，也会甩也会影响，嗯嗯，
们走啊，随便到时间走开。上了人行道才能走啊，法规是规这样规定的。嗯嗯，那安全点。嗯，对，这样安全一些是吧？这是看美国新语频道刚开始启动的打赏功能啊，这个是 PayPal 打赏，通过它呢可以扫描打赏。然后或者是也可以用 PayPal 这个打赏的链接 PayPal.me 就是我的意思，有个斜杠看美国新英语这几个字的首字母 KMGXYY。 然后这是微信打赏的二维码啊，扫码就可以支付。打赏的目的呢有两个，一个是打赏之后呢可以直接通过视频呢解答朋友们关于移民呀，关于美国这边的一些问题。第二个呢，也是这边增加一些收入，这样呢可以能够让自己平时在公司工作的时间能少一点，这样可以做出更多更好的视频。也请朋友们理解。